下雨我会湿掉，湿掉我会跌倒。你好，我是狸猫。大家有吃过像镜面一样的蛋糕吗？这几年开始有人在做它的表面会像镜子一样晶莹剔透的蛋糕。然后其实我去年也做过了一个蛋糕，阿玛的镜面蛋糕，也是去年做的。然后今年我有一个朋友生日，然后我又想说，不然我就做一个镜面蛋糕送他。那镜面蛋糕它这个图案呢、啊，就是我研究过这家，它可以你自定，就是你要什么颜色，比如说你想要像宇宙银河的颜色，或者是像极光的颜色都有。然后我要送的这个朋友啊，他就是果粉，然后我就想说要做一个像 iPhone X 的花色，就像这样子，颜色是像这样子的。一开始师傅说这可能没办法做，这个夸张太复杂，然后叫我想另外一个颜色。我还又突然说，哎，这个颜色好像可以哦，然后我就很放心了。然后直到今天，这个师傅他就传讯来说，这个花色实在太复杂，因为像那个 iPhone X 的那个颜色有蓝，然后跟桃红，它混在一起会变得很混杂的颜色，会变得很丑，所以他叫我另外想一个颜色。因为下午才收到讯息说要换一个颜色，然后我想一想，想说那个朋友好像也蛮喜欢彩虹色的，所以我就说做彩虹好了。结果彩虹可以做，然后再加上 iApple 的元素，对。然后我等一下就要去内湖那边跟他拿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去拿吧。哎，没去。现在到那个面交的地方了。嗨，哎，谢谢你。好了，小心了哦。好，谢谢啦，拜拜。拿走了。我现在已经成功入侵他们家，刚刚就是有他室友帮我开门，等他回来的时候给他 surprise， 然后就可以切彩虹镜面蛋糕了。等一下就切给大家看。我朋友的猫。哎，我是陌生人。嗯，听说你喜欢骂脏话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要先把蛋糕插上蜡烛，等待中。我还是决定把蜡烛拿掉，因为我发现我将会来不及点蜡烛。然后他室友也出去了，完全没有调查线索。蛋糕在流汗了，蛋糕在流汗了。哇，真到了，真到了，真到了。回来了，好紧张！回来了，我看到人家回来了 ，surprise！ 蹲你右边，蹲你右边，这个恐怖。可是不是镜面、啊，这是镜面啊，他没有镜啊。有，这边现在他流汗了，你看他只是流汗，你看他会反光啊。你要切了，啊，切了，所以你要切什么形状？你要切纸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裂开了！啊，它不是彩虹蛋糕吧？它就是巧克力蛋糕，外面是彩虹色的。第一次看到蛋糕方形的切法。巧克力蛮好吃的，然后中间是巧克力脆片哦，那叫什么东西 ？Oreo？ 不是，雷神巧克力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就是古早味那种。嗯。你看内层长这样，这样好像很丑陋的感觉，很像中毒的蛋糕。好，因为我吃的时候实在拍得太丑了，其实我有拍一段就是比较漂亮的画面。
那我简单来分享一下心得。外观来说，镜面蛋糕如果有打灯的话，找个干净的背景，拍照起来都会蛮漂亮的。当然，也还是要看你选的花纹是怎么样。那影片前面看起来没有很镜面，是因为从冰箱拿出来的时候，蛋糕因为紧张就开始流汗了，而且室内没有特别打光，所以会看起来没有那么镜面。那蛋糕师傅刚做好的时候，其实是最漂亮的时候。口味的部分，我选的是巧克力口味，巧克力不是那种非常浓厚到化不开的那种口感。甜度，因为我平常都是喝无糖饮料嘛，对我这种人来说，这种甜度算是中等程度。所以如果你是非常喜欢甜食的人，这对你来说可能会没有那么甜。那里面还有一点慕斯的口感，其实柔柔软软，蛮好吃的。而且咬到中间的部分就会有脆脆的感觉，有点像是某牌的巧克力碎片口感。爱巧克力的人应该会蛮喜欢的，只是说因为是巧克力的，所以蛋糕切开来没有很好看，很像某种。这颗镜面蛋糕要价1000元，以生日蛋糕来说，应该算是中高等价位。颜色可以客制化，或是跟师傅讨论，然后又可以把蛋糕拿来当镜子。这以这种前提下来说，应该还算是不错的选择了。而且这种蛋糕如果拿去送人，像这次我送给我朋友，其实都算是蛮有面子的。好，这次就是我分享镜面蛋糕的心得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按个赞吧。那这个影片就这样喽。记得订阅我，有机会会再推一些新影片，只是最近比较忙，所以就影片比较慢。好，拜拜。